七十四元钱的网夫具，买它呢是为了做我那个直径两米的电蚊拍，结果封在家里四十多天，现在蚊子呢已经找不到了。咱们拆解看看质量和工作原理。卖家还给带了21伏充电器，四根锯条，两根切割金属的，两根切割木材的。咱们先试一下金属的，我丈母娘的斧子。摄像机帧率低，实际动作挺快的。这个不太行啊，换我丈母娘家栅栏。这个厚度的金属呢还可以。然后是木材，实木5层复合板。切割木材还是可以的。我看一下刀口不是很整齐。二然，你的游戏机想不想变成两个呀？不想。结构呢非常简单，安全锁，无极调速开关，底部电池，好家伙，没有参数，这东西貌似没有合格证。宁夏所有螺丝还可以啊，金属感十足。电池触点，无极变速开关，没有品牌，马达，电源线正极呢已经接到外壳上了，这什么焊工啊。马达前面太阳齿轮，前面的靠山，上盖黄油不太多，一个大齿盘，这就相当于曲轴，然后这是连杆，上面有个定位销子，哎呀妈，手都麻了。最后看一眼没有标识的电池，上面充放电保护板，背面5颗18650串联，单颗2000毫安时，品牌未知。结构看完，大家觉得70多元值吗？